很多人纳闷美国为什么没有台风，那是因为他们那里全是这玩意儿。这个名为一线天的超级龙卷风正肆意地摧毁着陆地上的一切。面对破坏力超强的龙卷风，周围的居民早已吓得溜之大吉。但拍摄小哥不但没有逃离，还反常地朝着危险靠近。如此震撼的场面，就好似世界末日来临一般，整个天空都被乌云笼罩，隔着屏幕都感觉到了一股强烈的压迫感。虽然我们在视频中看着无比美好和震撼，但它在现实中却是一场灾难。像这么大的龙卷风，其中所蕴含的能量是你无法想象的。经常遭受龙卷风袭击的美国，曾经也天真的想用核弹把它吹散，但经过计算之后，他们得出结论：几颗核弹在它的面前，甚至还没有小编的屁响。龙卷风可以轻松的把核弹的力量化解，然后就会变异成超级无敌的核卷风，杀伤力也是跳跃式增长。由此可见，人类所制造的一切，在大自然的面前简直是微不足道。那么像这么大的龙卷风，它又是怎么形成的呢？首先，龙卷风的形成通常需要温度相差较大的气流，也就是风向。当冷风和暖风相遇时，冷空气就会从上往下吹，而暖空气则是从下往上吹。这种温度差异就是龙卷风形成的基础。再加上不稳定的大气层原因，比如出现雷暴之类的天气时，大气层中的温度和湿度就会出现巨大差异，空气也会变得不稳定。而这种极不稳定的鬼天气，就为龙卷风的形成提供了完美条件。那么一旦龙卷风的雏状形成，暖空气上升的速度就会加快。这种上升气流在遇到风切变时，就会变成漩涡形状，然后快速向上盘旋。风切变是一种从上往下，或者是从下往上吹的毫无规律的超大风向，它也是飞机最害怕遇到的气流之一。当然，龙卷风的形成，风切变是必不可少的因素之一。总的来说，龙卷风的形成是一个极其复杂的过程，以上这些条件缺一不可，这不仅让人感叹大自然的神奇之处。视频中的小哥考虑到自身安全，只能停在马路边观看这神奇一幕。龙卷风也从刚开始的细狗变成了健身达人，其威力和破坏力也随之增加。现在看上去就像是一朵旋转的蘑菇云，下面的黄沙完全包裹住了乌云，而它也疯狂地朝着前方的房屋袭去，吓得小哥赶紧掉头远离了这里。